真可婆娘等住娘等住路，如今冷地人那别人，干嘛要将人隔了遥离？哈萨古里罗，哈萨古里罗阿莫耶，哈萨古里罗，哈萨古里罗阿莫尼罗。风吹过云朵在天边来的路，忽然之间默默地听懂，不再留恋某人追逐远的梦，那喜欢是换得的礼物，吹开了迷雾，宇宙心中变化时空，生命的旅途。